大家好，我给大家画个紫藤花啊。紫藤花的颜色，我们调的时候呢，先调太白，再调曙红，最后呢调这个太青蓝，调出来呢是一个紫粉色啊。咱们用笔呢，大家看到了，前面两笔比较大，下面呢我们点两笔，代表它这个花的花蕊。小花苞呢颜色比较深，用笔呢也需要从外往里面去走，啊，添上它这个叶子，叶子呢也是对称的，但是我们画的时候呢，尽量避免这个太对称，最后把这个小花苞给它串一下啊，一串这个紫藤花呢就画好了。后面呢，我们添点这个藤蔓啊，藤蔓呢有淡的，还有这种浓墨的藤蔓。啊，这个画出来呢，就是有细枝有老枝，喜欢的朋友呢，可以点个关注啊，谢谢大家。